一响，大家开始向前奔跑。小胖威力这患者也跨出脚步往终点线迈进。小胖威力病友关怀协会三日在二重疏洪道运动公园举办爱无限公益路跑，由小胖威力病友准备太鼓表演为活动揭开序幕。本次路跑特别为病友家庭设立乐跑组，鼓励病友参加活动，接触人群，一起走出户外。小胖办路跑活动基本上是呼应小胖的平常日常生活的需要，提供给他们一个运动的一个空间，也是利用这样的一个机会，让社会大众认识一下小胖威力这个疾病。为了让社会大众更加认识小胖威力这患者，除了路跑外，现场更规划闯关活动，透过翻牌回答问题，让民众对于小胖威力患者有更多了解。我们其实跟着某一位小胖威力的朋友一起跑，我觉得他很有活力，然后对，他一路跑都不会气馁，而且最后也是努力坚持完成。因为想要跑到终点。其实这些东西只在我们特教是很重要的知识，然后我们也会希望大家可以，但这边所有人都可以了解到小胖威力的这些病症。威力症全名为普瑞德威力症候群，是天生染色体缺陷所导致的疾病，会造成发展迟缓、饮食过度、注意力不集中等问题。更因为天生肌肉张力不足，需要经常运动，避免肌肉无法支撑身体而加重骨头及关节的负担，连带加快身体退化的速度。我们会有跑步机，然后我们也会有那个脚踏车机，然后会规定他们做运动。我们甚至还安排了体能课程，因为他们是属于低张力，就是发育骨骼发育不是很好的一群孩子，所以我们尽量能够帮助他们在这方面的成长上面哈，不至于落后太多。本次公益路跑募得的资金将提供给小胖威力日间作业设施中心，让小胖威力病友受到妥善的照顾。然而除了受照顾的角色外，小胖威力病友平时也会制作护唇膏、防蚊液等商品，透过爱心义卖自力更生。我们有开一个小型作业所，然后他们有做他们自己的产品，就是手工皂啦、紫草膏啦，还有防蚊液，然后品质都非常非常的好。协会希望透过这次路跑，让民众以平常心和小胖威力症患者相处，并让民众了解许多罕见疾病患者需要的不只是医疗照顾，更是大家的尊重和关怀。记者刘婷丽、黄杰，新北采访报道。